今天终于可以出来玩了，开心吗？开心。外婆带你们辛苦了，我们带外婆去吃个饭好不好？好。吃完饭我们再去玩。耶。妈妈，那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大花蟹呀。姑姑竟然还有粉红色的鱼耶。这个叫东星斑，姑姑都没吃过呢。你们还看我的耳扁了？饿啦，那我们回去吃吧。走吧。走。走，小心。来，我坐。你坐那边是吗？妈，你看要点什么？贵不贵的？不贵的，这些我都对比过了。你看，这些都是性价比很高的。妈妈能出来玩，我就很开心了。贵的我就不点了。对啊，妈，你们两个真懂事。笑容在脸上，和你。为自己鼓掌。你们想吃什么就夹我，知道吗？姐姐，小朋友好吃吗？好吃。那阿姨考考你，你知道这个是什么鱼吗？我知道，这个是海鱼，因为这里是卖海鲜的。啊，你好棒！阿姨要奖励你一道菜。哇，今天的菜怎么样？哇。好吃，很鲜。好的，谢谢你的认可，好吃常来哈。好的，我们会的，谢谢阿姨。好的，不客气，那你们慢吃哈。外婆，这个不烂，吃吧。妈妈，好好吃哦，我吃的我都撑了。是吧？嗯。外婆，好吃吗？好吃。好吃的话语，我以后努力长大，努力赚钱，天天邀请你来吃。好的，好的。